就蓝色那根，割吧。没事儿，没事儿。陆凯，你不用死了。我先去外面疏散群众。不是，你把绳子给我剪。洪涛，他是你爸爸。妈妈，我爸爸不是死了吗？我爸爸是大英雄，不是坏蛋。洪涛，爸爸答应你，从此以后不会再让任何的坏人欺负你。首长，二叔不是麻雀，他只是在模仿麻雀。都确定了吗？可以确定。上次他冒充麻雀发错了电码，交换人质时他冒充麻雀去的。你是说麻雀控制着二叔？也就是说，二叔频繁和中情局联系是麻雀授意的？我一直在想，麻雀之所以这么做，应该是得到了美国人的授意。看来是这样啊。二叔听命于麻雀，而麻雀听命于美国人。看来惊蛰行动已经是美国人在操控了。保密局对惊蛰行动已经失去了主动权。看来现在的对手已经是美国人了。真是不好意思啊，这么晚还让你们跑一趟。哎，什么话？应该的。哦，孩子没事吧？受了点惊吓，现在不太爱说话，还好有夏波陪着，没事儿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你能不能把当时的情况跟我们说一下？昨天早晨，我整理父亲书房时，意外地发现了一张纸条，说让我带着孩子去一个废弃仓库见崔胜文。后来我就甩开小徐，带着孩子去了那个仓库。胜文，胜文，你在哪儿？别怕，别怕，有妈妈在。你们到底是谁？你们到底是谁？那字条现在还在吗？我扔了，但是字迹是他的，我认得。
当时看到之后，我就觉得有点奇怪，明明之前已经回过家了，而且能感觉到父亲已经原谅他了，不知道为什么还要去什么仓库。后来一想，他是不是在做一些我们不知道的事情？会不会有什么危险？一想到这儿，我就决定带着孩子去见他。那，你再仔细想想，看有没有什么有价值的线索，能够提供给我们的。我实在想不起来了。好的，你说的话，小徐应该都记下来了。这样吧，你再好好想想，如果有什么线索，或者是你觉得能够帮助我们的，就随时联系我们，好不啦？哎，今天太晚了，那我们就告辞了。我想问一下，他没事吧？你说崔胜文，他没事儿，放心吧。他真的又成了特务？这个我们现在还在调查，有了结果，一定会通知你的。你可回来了，家里出大事了。到底怎么回事？中午你走后，我让吴四看家，自己去小陈庄买菜。可是没走多久，我这个心就砰砰直跳。当时我就预感到不好，所以我就马上往家回。可我刚一进家院，就看到一个黑衣人从这个院子跳了出去，接着就没有人影了。我就看见吴四躺在院子门口，已经没气儿了。从你出门到回来，总共多长时间？前后左右加起来也不过10分钟。那生活居易呢？密室的门完好无损，可见这个杀手还没有来得及进去。这是日本武士道的刀口，是小日本干的。你这是要去哪儿？我得赶紧把现在的情况告诉我二哥，还得给那个老王八蛋重新找个住处。主子，现在这里很不安全，你要时刻保持警戒。如果有任何异常，一定要引爆炸弹，送那个老王八蛋下地狱。记住了。我知道了。别动！别动！说，你到底是谁？你没有权利过问，我也没有义务回答。哼，你可以不跟我解释，可是反共游击纵队的兄弟们都想亲耳听听曹特派员你的解释。老弟，别怪哥哥，哥哥我就想知道，你带着10几个弟兄出去，怎么就回来你一个人？陈将军，作为我的副手，我希望你具备一点最基本的军事素养。今天上午，我带着弟兄们出去之后，突然听见一阵枪声，而且还发现一支共军的小分队。
你知道，曹某平生最恨的就是共产党，于是我就带着弟兄们冲上去了。最终的结果呢，击毙了5名共军的公安，弟兄们被蜂拥而上的共军俘虏，这就是事情的经过。那你是怎么逃回来的？将军阁下，逃生是军人必须具备的素质。难道你希望我也被共军俘虏？曹创，你是怎么知道那个废弃仓库的？什么废弃仓库？我根本就不知道什么仓库。我说过，我是听到枪声，跟着共军小分队一块儿杀过去的。难不成，二叔你跟这支共军小分队有什么瓜葛？可是你对野狼的妻子和孩子手下留情，你又怎么解释？解释？我还想听听你跟我怎么解释呢。你敢质问你的上级？什么上级？我们反共游击总队直接听命于国防部，什么时候跟你二叔有上下级关系了？你问完了吧？下面是不是该轮到我问了？我想知道，既然我们也是惊蛰行动的一份子，为什么不让我们参加行动？还有，既然你要交换人质，为什么不提前告诉我们？而你要对付的，一个是我的兄弟，一个是我兄弟的女人。二叔，请你当着我们游击总队的弟兄们，也说道说道，我对他们手下留情过分吗？有什么不对吗？答不上来了吧？还是你本来就居心不良，故意挑拨我们内斗，然后你想趁此机会收编了弟兄们？说呀！你们敢不听二叔的调遣，还敢拿枪指着二叔？你放屁！论党国，我们听命于蒋委员长；论保密局，我们听命于毛局长。我们什么时候需要听命于二叔啊？哦，要不然就是二叔你对党国图谋不轨。曹创，你给我等着，我早晚有一天撕下你的面具。彼此彼此，恐怕你才是一张画皮。特别，特别，特别，刚才那事儿我也是一时糊涂，您消消气。刚才的事儿是我不对，您呢，大人不计小人过。你看，哎呀，特别，你看，您刚才那番话，真是给弟兄们出了口恶气呀。既然刚刚我把话说到这个份上，那么接下来咱们就不得不赶紧找到一个东西。您说找什么东西？细菌武器。细菌武器？对，日本人留下的。在我从澳门返回大陆之前，保密局已经明示，务必尽快找到藏匿这批武器的仓库。据我所知，刚才那个娘们儿也在千方百计找这个东西。也就是说，谁先找到这批细菌武器，谁就将在党国的复兴大业中拔得头功。这种好事儿绝不能再让那小娘们抢了先。特派员，您说吧，那批武器大致藏什么地方？你还记得上次我和崔胜文打开的日本人留下的那个武器仓库吗？我当然记得，可那所有的武器都被那小娘们搬空了呀。那只是表象。据我分析，日本人做事绝不会有头无尾，他们一定会充分利用地形地貌，最大限度地节省使用材料，降低仓库被发现的可能。所以他们很可能在仓库的结构上做文章。
你是说，仓库是2层结构，上面一层存放枪械，下面一层存放弹药和细菌武器。对呀，这完全有可能。特派员，我马上派人过去，严防他人抢先一步。明天上午，请特派员亲临现场勘查。行，就这么定。还有，把这儿的情况立刻电告保密局，以防那个女人恶人先告状。好，我去布置。用的是日本武士刀。从刀口上看，切面整齐、干净利落，没有任何连带成分，极有可能是那种叫手刀的短刀，斜抹而至，大概有6寸5分左右。这种刀是刺杀暗杀的有效利器啊。以你的判断，会是什么人？毫无疑问，日本人，而且极有可能他就是那个真正的麻雀。大哥今天接收电报发现了错码，他能肯定这个耳鼠不是麻雀，他是在模仿麻雀。如果你的判断是正确的话，那今天中午的混乱和无私的被杀，就是这个真正的麻雀导演的声东击西。他让红姑打着他的旗号去交换人质，几乎吸引了全部的警力，然后他再趁虚而入，私闯老宅，为的就是劫走山口俊一。这个真正的麻雀会是谁呢？就在眼皮子底下。二哥，不管他是谁，现在最重要的是转移山口俊一。在这种关键的时刻，咱们不能有半点闪失啊！你已经想好地点了吧？在我看来，现在最安全、最稳妥的地方，就是我们家的地下室。想要抓住麻雀，咱们得设个更大的局才行。麻雀碰到你这种挚友的对手，算是他的不幸；而我碰上你这样的二哥，就是我的万幸。行了，别再吹捧了啊！转移山口俊一，这是大事儿，我得马上回到局里报告。那我跟你一块儿去。好。如果把山口俊一关进监狱，那么这个诱饵就失去了作用。麻雀一旦无计可施，走投无路，他就会狗急跳墙。我同意盛文的意见，先暂时把山口俊一押到崔府，张望以待。这出戏完全是唱给麻雀的，所以不怕声张，要公开的把山口俊一押到崔府去。不过盛文呐，这样一来，会给你的家人带来诸多的不便，甚至还会有危险。不知道崔老先生会不会同意呀？您别这么说，这是有利于新中国的事儿，而且是为了抓捕麻雀这个双手沾满中国人鲜血的刽子手。我们崔家上下无一人会退缩，请您放心。好，太感谢了。明天上午，我一定亲自登门向崔老先生致歉。那我先替家父谢谢您。啊，来坐下。陆凯啊，一定要做到万无一失啊！安保的各个细节必须考虑清楚，尤其是崔府上下的生命安全。是。看看吧，陈将军，这样写是不是符合您的意思？程启毛局长
自惊蛰行动开展以来，我部几倾全力与二叔配合，或沦为弃子，或损失惨重，各种委屈数言难详。然二叔诸番挑动我部内斗，意欲全权掌控之心日渐昭著，望局座了然我部之苦心及忠心，指派任务于我部，我部定当肝脑涂地，为国效忠。好，特派员。那小娘们儿不是动不动就让你我解释解释吗？我看他这回啊，怎么跟毛局长解释？阿报。这个二叔行为乖张，不拘一格，看来又触犯众怒了。看看吧，反共游击总部又跑到我这儿来告状来了。局座，我刚刚也收到二叔一份电文。怎么？难道还要负荆请罪吗？念。是。承启毛局长，惊蛰行动以来，反共游击总队屡屡为傲计划，擅作主张，打乱筹谋，望局座明察其变，削其职权，以保计划实施之万全。二叔。哎呀，这个结果还真是出乎我的意料了，有点意思。属下不甚了解局座的意思，恳请局座明示。古书上说得好，鹬蚌相争，渔翁得利。既然他们针锋相对了，那我何不做那个静观其变的老翁呢？嗯，是，局座英明。小心台阶儿。周局长，崔老先生，我这个不速之客前来打扰，实在是抱歉的很呐。什么不速之客呀？你们就是我们老百姓啊，驱邪避恶的门神，我们喜欢还来不及呢，谈何抱歉呢？想必我来此的缘由，崔老先生都清楚。周局长不用说了，国家安危匹夫有责，更何况这也是为了圣文，我理当尽力的。有什么吩咐呢？你尽管说。那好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哎，除了保密还是保密。这几天呀，就劳烦府上的人不要随意出入啊。如有事情必须要外出的话，务必跟我们的人打招呼，经过允许才能出入。这也是为了你们的安全。我知道。首先呢，我要以身作则。好，有什么大事小情的，及时和你们沟通。好的。陈妈，你清楚了吗？是。好。啊，我们家地下室的后面。好的。多有冒昧，请多多关照。我们中国人呢，
一向是以德报怨，宽厚待人。在这饿不着你，走吧。点菜了吗？点过了。真是不容易，终于等到你兑现诺言请我吃饭了。这是我最大的优点，说话算话，从不食言。你可拉倒吧！从我来的那天起，你就说要请我吃饭，你都说了有800回了吧？直到今天，我才荣幸地坐在这里。你记着啊，这可是第1回。一直忙，倒不出空来。不过你应该值得庆幸，我的那帮兄弟跟了我那么多年，我没请吃过1顿饭。刚才你提起第一次，也让我想起我第一次见你了。那个时候，我就已经喜欢上你了。我早就看出来了，只是没点破罢了。你当时看我的那个眼神啊！别害怕，有我在。冒着绿光，涩涩的。那是隔壁旺财，我是正人君子。你干嘛呀？这么大声？你想让全世界人都听见吗？听见怎么了？我说的是事实。趁热吃。同志，你的餐齐了，请慢用。陆凯，你不会吧？你连个菜都不舍得点吗？正所谓，吃饭不点菜，省钱谈恋爱，以后的日子还长着呢。这样好消化。非常时期，我就原谅你占我便宜了啊！着急上火，看在你送我书的份上，我帮你出出主意啊！到底是谁更咋呼，谁更蹦跶呀？骗子！你又戏弄我是吧？啊，好玩吗？能不能换个花样？还笑？即便是能和你做1分钟的恋人，我也是觉着幸福的。这辈子值了。不是你这玩笑开的还小啊？啊，影响多不好。哎，你撕，你要撕了，我现在就回去写结婚报告。庆竹，我觉得吧，自己人在一块儿就应该无拘无束、无话不谈。你就说我吧，我每天没心没肺的，想哭就哭，想笑就笑。为什么呢？是因为我生活在一个充满朝气、团结友爱的战斗集体中。不是的，你不是像你说的这个样子。
我怎么不是了？你善良、单纯、可爱、细心，而且啊，还有女孩子特有的敏感。尤其啊，你在看某一个人的时候，那就更不一样了。谁啊？明知故问，当然是陆凯啊。你看他的时候，眼神里除了温柔啊，还是温柔。有吗？这就不好意思啦。这个叫做习惯成自然，你已经把你对他的关爱变成了温柔自然的流露了。哎，金珠，你还挺厉害的嘛，心理学学得不错啊。嗨，我这个算是什么心理学啊？只不过是细心观察的结果。结果。大家把近几天的工作汇报一下。局长，我来说一个情况。在整理崔胜文上交的那批军统档案时，我发现其中一份很奇怪，被审讯者明显是一个女性。审讯的内容是问她被日本特高课抓捕之后，是否有向日本人供述出她所掌握的相关情报。可是这个女人的回答有些异常，甚至有点古怪，没有名字，只有个代号 Q15。Q15，你是说这个 Q15和麻雀有关？我还不能确定。不能确定，你说它干嘛？这不耽误大家开会的时间吗？我只是希望能够求证一下。那你去找崔胜文核实一下。继续开会。陈姨，哎，少奶奶，有事儿啊？这乡下来了好多客人，要在这住上一阵子，买菜做饭也就成了问题。爹怕你累着，从电厂给你派了个厨师，你叫他老刘就行了。哎，今后客人的饭菜就由老刘负责，明白了吗？听明白了，少奶奶。那你一会儿买菜带他熟悉一下环境。哎，是。哎，少奶奶慢走。特别热闹，给我买个菜啥的都在这儿。是，挺全的，你看看。哎，刘师傅，哎，您这家在哪里？家在城南刘家屯儿。哦，那您这做厨师很多年了吧？厨师倒不敢当，就是能把饭菜做熟了，这心里就不愧得慌。哎呀，瞧您说的。水果啊。哎，傅成虽然是个哑巴，可是人灵活着呢。你看把他给忙活的。行了，知道了。哎，太姨，您来了。哎，这是你要几只？老规矩呗。好嘞，当家的，听清没？2厨外带1只老母鸡，这回呀可得给人收拾干净点，别回去又让太姨拔毛套肚的。好嘞，放心吧。还是你明白。哎，太姨，快进来坐。好。哎，副成，你带刘师傅到前面买点菜，记得早点回来啊，别走远了。哎，刘师傅把钱拿上来。您看着，您想买啥买啥啊。太姨，进来坐。哎。邪影电台，这才是真正的麻雀。
终于浮出水面了。山口军一已于今日移至崔府，速做营救准备。令即刻探明曹创动向，速报。毫无疑问，这个崔胜文果然向共军投诚了，党国的败类。不过这样也好，下次看着他可以直接干掉他。那我们下一步怎么办？你还记得崔府旁边那栋小楼吗？记得，2楼有个窗口，正对着崔府正院。对，花重金把它给我租下来。这件事你让浅田去办，越快越好。是。哦，你去曹创和陈世明那儿观察他们的动静，记住，切勿打草惊蛇。好。特伟啊，你有没有这个推测过今天的结果呀？推测啊，我没推过，我只知道欲求生快活，需下死功夫。只要咱们把功夫下到家，就不愁没有好结果。陈将军，请问。请特伟。陈将军，你看，当年日本人在这儿可没少下功夫啊。可下了功夫又怎么样？还不照样被滚蛋？但是留下的隐患可滚不了。怎么了，特伟？你听到什么了？风声。风声？这么封闭的地方，怎么会有风声？拿支火把来。快，火把！把这刨开，快，把这刨开！特伟，你说这个风声是怎么回事？我刚才说的风声，就是这个小孔发出的声音。严格的说，应该叫啸叫。啸叫？什么意思啊？其实这个啸叫一直都有，只不过咱们没有在意。可是它为什么会啸叫呢？这是空气对流的必然结果。在这个小孔的对面，一定有一个通风口。山洞外的空气通过这个小孔和对面的通风口形成对流，就发生了类似风声的啸叫。所谓空穴来风，就是这个道理。哦，是这样。那个通风口又是怎么回事啊？隐藏细菌武器的仓库没有通风口是绝对不行的，它很可能就建在山洞外的某个地方，通过巧妙的隐藏，很难被人发现。也就是说，在那个小孔下，就是我们要找的细菌武器库。这只是我的推测，是与不是，
还要看挖掘之后的真实情况。我早就说嘛，只要曹老弟你这一推测，这10有8九这事儿就成了。哎，可那个小孔是不是日本人故意留下的呀？他们没有必要留这个小孔，我看是他们在施工的时候留下的一个小小的疏漏。报告，发现了一个洞口。我下去看看。爸，曹委员，您先别下，你们2个下去看看。是。曹委员，这锁，你看啊，这是一个钥匙孔，只有插入一个花形钥匙，才能转动这2个密码盘。也就是说，开门的人既要拥有这个花形钥匙，又要掌握2套密码，否则的话，这个门根本打不开。这么说，咱们是白忙活一通了。基本上可以这样说吧。哎，我还不信了，最多50公斤炸药就能炸他个皮毛不剩。不错，甚至都用不了50公斤，依我看，20公斤炸药就可以把它炸开。可是不行啊，陈将军，这里边装的是细菌武器，一旦引爆细菌武器，你我都跑不了，而且还会殃及无辜。哟，你急什么呀，老兄？咱们能够找到他，已经算是头功一件了。可以马上电告毛局长，让他也跟着高兴高兴。对呀，陈立斌，到，告诉电信室，立刻给保密局发电，向他们报告这个重大消息，而且是好消息。对，重大好消息。是。陶培安，那这门的事儿还跟他们说吗？当然要说。不告诉他们，怎么把这个难题推给他们呀？我明白了，听着，电文这么写：保密局及毛局长，我部官兵历经千辛万苦，终于找到了日军藏匿细菌武器的仓库，特报告此重大好消息。如何处置？请尽速电告。特别，这么说可以吗？当然可以。立刻发报。是。那接下来，严防死守。凡是企图接近仓库的可疑人员，一律格杀勿论。咱们就静候开启之人上门就好了。好。风向也要变了，就是不知道往哪儿刮呀。少奶奶有事儿啊？电话局的人来给客人安电话，你让你侄子去给安装工打个下手吧。不成，别切了，快跟少奶奶过去，记得有点眼力劲儿啊。
我想起来了，这份档案是从北平站转过来的。当时我是春城站的行动队长，上峰派我接收这份档案，档案的具体内容我不知道，只知道因为在抗日时期对日本人投诚便捷的 Q-15的口供有疑问，转到春城来，让春城站协助调查 Q-15的下线。他的下线？对，这个 Q-15是军统北平站特别行动组的组长，他被捕了之后，他的下线也就随之消失了。从这份口供上，你能很明确地感觉到他在极力地为他的下线遮掩，而其目的很简单，减轻负罪感，为自己留条退路。有道理。从这份口供的文字上来分析，我有种隐隐约约的感觉。我觉得，他极力掩护的这个人，好像是个女的。那你当时的协查有结果吗？当时好像没过多久，苏联就跟日本宣战了。苏联红军对日本关东军展开了攻击，战局混乱，我根本就没有时间继续协查，所以这件事情也就不了了之了。你再想想，还有没有什么遗漏的？你也知道，这么多年，我把所有的精力都放在了追捕麻雀上。至于这个 Q-15，我是真的没太在意。当时军统北平站站长是谁？周时光，后来被日本人杀了。那还有谁了解当时的情况？我再想想。报告，周姐，电话局来人装电话了，可以让他们进来吗？让他们进来吧。好，你们进来吧。组长，电话是在这屋吗？不，装在里屋。那我们可以进去吗？进去吧。小徐到。他们进去装电话，看着点。你们进去吧。好啊，好啊，啊！这个曹创果然是不负党国的厚望。日本人藏匿的细菌武器，居然让他给找到了，可喜可贺，可喜可贺呀！啊！哎，电告曹创、陈世民，不赏之功，当在惊蛰行动成功之后一并加赏，望他们再接再厉，完成惊蛰行动。是。局座，属下认为，日本人设计的细菌武器库必定机关重重，要想真正得到它，还看仓库的门能否打开呀。这个我当然知道。这样，你马上电告二叔，让他尽快与曹创、陈世民部联系，共商破门之道。另外嘛，你还要提醒他，若惊蛰行动再拖延下去，我可就要把他扯回来了，严厉追究他的责任。是。先生，您的箱子打开检查一下。对不起，小姐，请把你的皮箱放到检验台上，我们要检查。看吧，随便看。看吧。请把它打开。这是什么？这就是一幅国画，带给我外婆的。我能打开看看吗？国画有什么好看的？
看呗。郑板桥的墨竹啊，赝品，是我妈仿的。仿的，仿工精湛，惟妙惟肖。那当然。那么，这也是他仿的吗？这什么？我把它打开看看，不就知道它是什么了？山兰小姐，这也是一幅画，不过这幅画可不是什么墨竹了，而是黑龙山的地形坐标图。不，我不知道是谁放在里面的，你们一定要替我查清楚啊！我真的不知道。山兰，收手吧，你的表演到此结束了，带走。公安同志，我真的不知道是谁放在里面的，我真的不知道，相信我，我不知道。他吃了吗？你别说，咱们科长的办法真见效，他不但全都吃光了，而且还要水喝呢。也许他忘了，他应该快60岁了，一顿不吃不喝还能扛得住，可是连着饿他几顿啊，准得怂。你过来吃吧，我去看着他。好。时间刚刚好，走吧，咱们吃饭去吧。我吃过了。你吃过了？我和那些干警们一起吃的，他们的饭菜挺可口的，你放心吧。我们不是说好了今天中午跟我爸一块吃吗？盛文，我想过了，如果我要过去和你的家人一起吃饭，会很尴尬的。尤其是你的父亲，他是一个好面子的人，我不想因为我让他不高兴，惹他烦心。清楚，我们之间的关系，我爸应该是知道的。而且我爸也知道为什么我跟香涵过不到一块儿去，所以你完全没有必要有这些顾虑啊。我能不考虑吗？我没名没分，不清不楚，我在他们的面前算是什么？是你的妻子，还是你的情人？这样太让人尴尬了。没错，我是没有给你所谓的名分，可是我们已经在一起7年了。这7年，你不但一直在照顾我的生活，而且你时时刻刻都在为我担惊受怕，为我冒险，不止一次的救过我的命。青竹，我早就把你当成我最亲近的人了。我们枪林弹雨都走过来了，为什么还要担心这些呢？走吧，我们现在就过去。盛文，我不能去。盛文，我知道你是为我好，想让我尽快的融进这个家，成为这个家的一员。可是盛文，你想过我的感受吗？从当初我选择你的那一刻开始，我就暗自给自己定下了一条规矩：无论何时何地，我都不能有非分之想，更不能干涉你的家庭。我知道，要遵守这条规矩很难，可是这条路是我自己选的。我能做的和该做的，就是无条件的接受现实，哪怕你最终抛弃了我，我也不会有任何的怨言。人都是有脸面的，作为一个女人，我是不是也应该给自己留一点脸面？盛文，请你不要让我在后悔和自责的煎熬中，再去接受众人的鄙视的目光，好不好？楚子，这些年你跟我受了这么多苦，遭了这么多的罪，可你呢，从来没有半句怨言，一心一意的在我身边支持我。
辛苦你了。但是现在的情况不一样了，你应该过正常人的生活了。尽管我没法给你所谓的名分，可是在这个家里，只要是我在，不会有任何人对你有丝毫的歧视和轻蔑。我们现在就过去，即便大家会不高兴，但就这么一回，我们共同去面对，好吗？盛文，你不能这样，我真的不想去。好，我尊重你的决定，我去把话说清楚。盛文。父亲，他呢？怎么没来啊？你们闹别扭了？他怕大家看到他觉得尴尬，所以他就不过来了。尴尬。那以后呢？彼此就再也不见面了？嗯？好了，你坐吧。盛文呐，其实你们的事情啊，6年前我就知道了。我说你们，不仅是指你和香寒，也指你和静竹。客观的讲，你们制造的这个局面，对于一向尊崇传统、重德贵义的崔家来说，的确是让我羞愧汗颜、无地自容。可是究其原因，也让我心生感慨啊。倘若不是日寇入侵、国家灾难，也许你们会做出不同的选择。正是由于国家的灾难，才有了你们这些乱世鸳鸯。对于静竹的处世为人呢，我知之甚少。可是香寒的善良孝顺，却让我深深的感佩啊。心若浮沉，浅笑安然。这世上有多少女子能够做到这一点呢？嗯？可是香寒她不仅做到了，而且做到了极致。盛文呐，你妻子她做出了一个决定，她要和你解除维系了7年的婚姻。按照她的话说呢，与其有名无实，倒不如就此了断，还所有人一个公平。听到他这个决定啊，我感到震惊，而且我不能接受。可是想到这些年来他所承受的痛苦，他知书达理、宽宏忍让的气度，又让我无言以对。只能接受这个事实。父亲，好了，不要再说了。等你把眼前的事情做完以后，你们就分手吧。香寒姐，是我不对，是我打扰了你的生活，求求你不要离开这个家，离开盛文，离开你所熟悉的一切，因为这样对你太不公平了。该走的人是我。静竹，有些事儿你还不懂。一个人活在这个世上，如果能和相爱的人
相濡以沫、相伴终身的话，那会是很幸福的事情。我相信有一天，你一定会明白的。坐。是，谢谢政府。报上你的姓名，以及42年之后、45年之前你的职业。我叫乔家生。1942年，我是从国民党军统稽查长位置调到军统的北平站副站长。当时北平站行动组组长是谁？钱一鸣，代号 Q15。他当时有几个下线？时间太久了，我有点记不清了。想不起来了。乔家生，作为一个有着20年特工经历的人，你会相信自己是记忆力减退吗？你允许我再想想。可以，不过我这是最后一次给你机会。我想起来了，钱一鸣只有一个下线，是一个年轻的女子，当时年龄大约18、19岁，叫什么名字？叫祖妹，代号花蝶。据我们了解，她在钱一鸣被捕之后就失踪了，是这样的吗？的确是这样。那你知道她去哪儿了吗？不知道。真的不知道？真的不知道。不过。不过什么？说。1个月以后，他就出现在重庆。他说是钱一鸣坑害了他。他是逃脱了日本特高课的追捕，才逃到了重庆。当时戴笠正在为北平站几乎全军覆没的事情大为恼火，当即派人把钱一鸣押回了重庆，并且亲自审问了他。后来，钱一鸣被毙了，据说是戴笠亲自开的枪。那祖妹呢？戴笠很赏识他，很快就重用他了。他被任命为情报处中共科副科长，经常往来于全国各大省站及办事处，而且经常跟戴笠进进出出。那时候，他与戴笠的秘书毛人凤混得很熟，两个人关系甚好。乔家生，这些情况你是怎么知道的？我在北平待了没多久，就被调回了局本部。我刚才跟你们讲的这些情况，一部分是我亲眼所见，另一部分是道听途说。日本军战败后，我被调离了局本部，所以从那以后，他的情况我就不知道了。那你还记得他的长相吗？当然记得。弟兄们，听我说几句。哎，别怕，不多，就几句。弟兄们，我们反共游击总队能有今天，全都是因为咱们有一个贵人。小子们，知道咱们的贵人是谁吗？知道。那你们说谁呀？
曹特派员。对，就是我们的曹特派员。要是没有曹特派员，国防部能够统领嘉奖我们吗？能够派人送来白花花的大洋吗？不能。好，那咱们现在就唱我昨天写的那首歌，献给我们的曹特派员。是。1、2、3、4、5。这是好辛苦，苦了只要了，苦了只要了。1、2、3、4、5，贵人好威武，他是俺的爹，他是俺的娘。1、2、3、4、5，山上不辛苦，紧跟特派员，勇敢向前方。1、2、3、4、5。来，弟兄们，特派员马专员来了，让他进来。是。特派员，怎么了？啊，陈将军，咱们来客人了。客人？谁啊？一会儿你就知道了。马专员，我们曹特派员请你进去。谢谢兄弟，请给我带路。曹特派员，陈将军，马专员，马专员，够悠闲的呀！跑到大山里来，是遛鸟啊，还是散步啊？哎呦，这瞧您说的，我是来给二位报喜的。消息够灵通的。哎，哪里，我也是才知道，并且我还收到了保密局斥责二叔的电报。那他是活该。没错，狂妄之人必定遭人唾弃。不过什么？保密局责令二叔即刻与二位取得联系，共商破门之道。我估计他很快也就会到了。这么说，马专员是过来监视他的？职责所在。那好，只要有马专员在，我想二叔应该会有所收敛。他至少得给你个面子吧？哎呀，曹特派员，您太客气了。如果二叔一改他以往的专横跋扈，那也是因为完全惧怕两位将军。但愿如此。要不你也喝点？哎，马专员，来，请。啊，不了，公务在身。坐吧。座れ。はい。酒请一木。酒井君。はい。你不用站着，可以坐下回答问题。立たないで座って答えていい。你把1940年你在北平日本特务机关所担任的职务还有军衔说一下。当時私の役目は北平特務機関の機関長で。当时我担任的职务是北平特务机关长。軍階は大佐。军衔大佐。1940年12月，北平日本特务机关曾经抓捕了国民党军统北平站特别行动组组长。你还记得他的名字吗？彼の名前を覚えていますか？覚えてる。名前が钱一鸣的。他叫钱一鸣。他曾经供述过，他有一个下线，真名叫左妹，代号叫花蝶的女特工，是这样的吗？太閤は課長の女特攻です。そうですか？はい。
是的。チェンさんの供述によって、根据钱的供述，祖妹が当日の夜我们捕まった。当天晚上就抓到了祖妹。然后你们给她用刑了？それから彼女に拷問したか？はい。是的。那她招供了吗？言い出したか？はい。是的。彼女を下ろして返していいよ。ゾンビの下に属しているメンバーと2カ所の秘密連絡ステーションを含めて，他说出了他所知道的，供出了他的下线，还有2个秘密联络站。接着呢？接着你们怎么处置他？続いては、そして彼女をどう処置しますか？怎么？不想说？どうだ、言いたくないか？究竟一幕。酒井君，刚才我听战犯管理所的张所长跟我说，自从你入所以来，你肯于接受我方对你的教育，而且通过学习，你对日本侵略者在中国犯下的滔天罪行也有了一定的认识。我还听他说，在被关押的969名战犯中，你是悔罪态度比较明显的一个。难道说他告诉我的都是你有意而为之的假象？如果不是，你又如何来解释你今天的表现呢？申し訳ありません。对不起。ご質問の回答を断るべきではない。我不应该不回答您的问题。坐下吧。座れ。はい。你现在如实回答我。正直に答えてください。はい。是。祖妹が供述した翌日，祖妹招供以后，第2天就被人带走了。是谁？谁带走了她？誰が連れ去ったのか？よくわかりません。我不清楚。これは日本特務機関の中で最高秘密である。这在日本特务机关里属于高等机密。身为大佐的特务机关长，你也不清楚吗？君も知らないですか？これは規定によっては私聞く権利はない。按照规定，我无权过问。究竟一幕，中国有句俗话，没有不透风的墙。我想知道，你跟你的上级或者下属就从来没有议论过这件事情吗？議論はしたことあるけど、议论过，確かではないため，但是没有经过证实，我不敢说。你就把你知道的告诉我，是真是假，我自己会分辨。本当のことを教えてください。はい。ゾンビを連れて行った人も女の人で、名前が山口恵子という。据说带走祖妹的人也是个女的，叫山口惠子，是日本关东军特高课的王牌特工。山口惠子，山口恵子。はい。她的代号叫什么？彼の代号は何ですか？確かにコードネームはスズメだという。叫麻雀。麻雀。スズメ？はい、スズメだ。是叫麻雀。那他为什么要带走祖妹？どうして祖妹を連れて行ったの？山口恵子さんは祖妹の素質を気に入り、据说是他发现了祖妹身上特有的潜质，要训练培养祖妹，作为战略潜伏的特工，替日本国的情报系统服务。那你见过山口惠子吗？恵子さんを会ったことあるか？一回会ったことある。见过一面。印象が深かった。而且印象深刻。那你把她的脸部特征详细的描述一下。その顔の特徴、詳しく説明してください。はい。来了。队长。二叔，没想到吧？陈兄，此言差矣。二叔是见多识广，日本人这点小伎俩，他能想不到？行，火把，给二叔照路。是。
特派员，我不得不佩服你敏锐的观察能力。你能否告诉我你是怎么发现这个地方的吗？耳朵，特派员是用耳朵发现的。是吗，特派员？陈将军所言不虚，是耳朵。整个铁门的设计精巧而坚固，不得不让人佩服啊！我不这么认为。在我看来，只有打开它的人，才真正的令人佩服。特派员，你不想试试吗？我？曹某这点能耐，开1、2把普通的挂锁那是游刃有余。让我破这扇有3道机关的铁门，真是有心无力。你真打不开？那除非我是建造这座仓库和设计这堵门的人，可惜我不是啊。如果非要破这道门，也不是没有办法。快说，什么办法？炸，50公斤炸药就能炸他个屁毛不剩。马专员来了，特派员，陈将军。特派员，保密局让我命令你，3天之内务必设法打开大门。你不会有令不行吧？马专员，你接到的电报里边有这样的字句吗？有没有这样的字句，二叔心里清楚。二叔，有些话你可以讲，大家当成一个笑话一笑了之。可是刚才那些话，就有编造命令的嫌疑呀。马专员，你怎么？我说的不对呀？二叔慢走。我看那小娘们儿是板凳上搓麻将，她是扒拉不开了呀。你看姐，今天请了这么重要的称呼，怎么还不高兴呢？我当然高兴了，只不过有个遗憾。什么遗憾？咱们请美院教授画的那幅模拟画像，至今也没有消息。如果有了那幅模拟画像，咱们就多了一个可以揭开麻雀真面目的证据。是啊，不过没关系，这是迟早的事儿。等那幅画像出来，我再来一趟就是。黑龙山那边什么情况？他们已经找到了细菌武器库，不过大门有3道机关，他们打不开。开门的事你暂且不要管，2天内必须完成1号任务。是。记住，这项任务事关细菌武器大门是否能够打开，如果有失败，你将罪不可赦。是，我明白了。我再强调一遍，你想瓦全，就必须做好玉碎的准备。各位领导，汇报完毕。哦，对了，如果能有麻雀准确的照片，还有他的画像，那么我相信今天就能确定麻雀到底是谁。刘宁，到。等一会儿开完会啊，你马上给美院打个电话，问问他们照片什么时候能出来。是。通过一份审讯笔录，我们又得到了一条重要线索，而且这个重要线索呢，又印证了我们的推测，这对于我们侦破惊蛰行动和抓捕日本战犯都能起到推动作用。大刘啊，
崔府那边情况怎么样？从目前的情况看，暂时没发现什么异常。内劲脉松，这是我们把控的尺度，要时刻绷紧头脑里的这根弦，不能放松。是。什么呢？到，哟，别紧张，坐下，坐下。什么呢？战士们有没有过多的打搅崔老先生？没有，战士们都很自觉。院子里跟以前也没什么区别。好，发现什么问题尽管说，不要有顾虑。您放心，首长不计前嫌接纳了我会全力以赴完成我该完成的任务。好，我们共产党人啊，就喜欢你这个性格。同志们，眼下我们跟敌特的斗争啊，似乎是出现了一个静默期。难道是敌人就此收手了，还是他们养精蓄锐，暂时休战了？都不是。从老姨从敌人内部发来的电报来看呢，就充分地证明了这一点。眼下敌人迫切地想打开那个细菌武器库的大门，想截获那批细菌武器。大家想想，这是不是跟他们的惊蛰行动的终极任务有关呢？敌人一旦拿到这批细菌武器，他一定会用来制造事端，制造灾难，搅乱人心，动摇我们的新生政权。所以啊，我要求同志们要时刻保持警惕，随时做好迎头痛击敌人的准备。科长，你们来了，怎么样？没有什么异常吧？没有，一切正常。刘宁，我能下去看一眼吗？我还从来没有见过他呢。你没事吧？小周，你是不是身体不太舒服的？没事儿，这空气不太好。那我陪你上去待会儿。你看到了吧？你丑陋的面孔，女人们都受不了了。想吐就对了。要是人人都朝他头顶一高，这个杀人恶魔会把我们淹死。话这么讲是没有错的。虽然他罪大恶极，但他对我们还有用，他知道的还很多呢。你没事吧？庆珠，真是辛苦你了。小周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儿。没事就好。小马，你有没有感觉到什么？为什么这么问啊？刚才看着山口俊一的时候，我突然有一种不祥的预感。但愿是我神经过敏。都看我干嘛？万事小心为上呢。我说小刘啊，你是不是在提示我已经老了？啊，老的连开董事会的时间都记不得了。
放心吧，我忘不了。明天上午9点，1楼会议室，对不对？好了好了，不说了，明天见啊！老爷，刚给您煮了一碗莲子羹，您趁热喝吧。好，放这吧，我待会儿喝。哎，你去吧。哎。爹，开会不是早上9点钟吗？还有1个小时呢。你是嫌我去的早了？不早，我可以先到车间去走走转转嘛，总比闷在家里强。行，你要愿意去就去，没人拦着你。好了。小涵呐，昨天他们是不是？孩子，记住，这里永远都是你的家。儿媳妇做不成了，还可以做女儿嘛。儿媳换女儿，爸爸高兴还来不及呢。小王，科长，你去告诉小徐，让他把山口军营给我盯好了。还有，马上通知行动组，让他们立刻赶过来。是。哎，陆科长，你去哪儿？不该你问的，别瞎问。是。撤。哎，干什么呢？陆科长，大哥，崔老呢？他去电厂了。什么时候走的？10来分钟吧。定位，向海，你马上给电厂打电话，通知他们保卫科立刻去路上接应崔老。哎。政委，你跟静竹守住地下室，千万不能出任何意外。大哥放心吧。刘组长到。你也留下来吧。是。其他人跟我走。是。哎，小陈啊，董事长，今年家里收成怎么样啊？收成不错，分我家的6亩地啊，打了将近4000多斤粮食啊，可把我爹高兴坏了。是应该高兴啊，这都是共产党的政策好，不然你家那6亩地从哪儿来啊？所以啊，不但应该高兴，还应该感谢共产党啊。董事长啊。我们村里面墙上写着这样一句标语啊：
吃水不忘挖井人，翻身不忘共产党。写得好，写得好啊！局长，按照您的命令，我们已经对全市的各条交通要道以及车站码头进行了严密布控。喂，周海峰同志，近来可好？怎么，连我的声音也听不出来了吗？首长，把你绑架崔老先生的目的说出来吧，我洗耳恭听。既然您如此的痛快，那我也就直来直去了。周局长，中午12点，请用敞篷吉普车准时把山口俊一送到城南的柳家沟。到了那个时候，您就会看到完好无损的崔锡正了。周局长，我可是讲信用的，希望您和您的部下也能恪守规矩。大家都听到了吧？听到了。谈谈看法。局长，我们大家很清楚，红姑这个人阴险狡诈，他的话绝对靠不住。当务之急是要找到迪特把崔先生藏匿在何处，然后尽快把他救出来，将他们一网打尽。可问题是，春城这么大，只有1个小时，要找到迪特谈何容易啊！我不知道大家刚才有没有听见，在电话里边隐隐约约的能听到叮叮当当的声音。这种声音像极了是打铁的声音，所以我认为打电话的地方一定是在铁匠铺的附近。我们只要找到电话局，查清楚在铁匠铺附近到底有哪几个电话亭，就能锁定目标。局长，请您下命令吧。好，我命令王涛到，你带人去柳条沟布控，发现迪特立即拘捕。是。陆凯到，你赶到电话局，迅速查清红姑打电话的位置，然后迅速赶过去营救崔老先生。是。同志们，崔老先生危在旦夕，能不能把他救出来，考验着我们的智慧和勇气。我相信大家一定能完成任务。出发。是。崔会长，别来无恙啊！能把您请到这儿来，我可是冒了巨大的风险。现在想起来，我还心有余悸，毛骨悚然呢。因为您知道，一旦有任何失误，这可是要掉脑袋的。你是何许人也？对，失敬失敬，我应该先做个自我介绍的。崔会长，我叫山口惠子。与令郎崔胜文是好朋友，他为了追查我，花了整整6年的功夫。想必你应该听他提到过我吧？不错，他的确跟我提起过你。
同时他对你也是恨之入骨，因为你的双手沾满了中国人的鲜血。好了，马雪，不要再演戏了。我只想知道，你用这种卑劣的手段把我弄到这儿来，居心何在？目的何在？好，既然如此，那我就直言不讳了。前天夜里，令郎崔胜文伙同陆凯，将家父山口俊一先生关入贵府暗无天日的地库。作为山口先生唯一的女儿，我无法忍受与父亲近在咫尺却又不能相见的痛苦与煎熬。你们中国人不是经常讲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吗？所以我就采用了同样的方法，把您请到这儿来，让崔胜文也品尝品尝和我同样的滋味。当然，我不是崔胜文，不会把事情做得那么绝。哎呀，就在刚才，我给共党公安的周海峰局长通过一个电话，提出了以父易父的解决方案，并把交换时间定到了今天中午的12点整。哦，呀，这都11点30分了。按照您老的高见，您觉得周局长会同意我的方案吗？您看，哎呀，会，他一定会，因为您在春城非凡的影响力和在工商业的翘首位置，他不得不按照我的计划行事。崔会长，我劝你不要再妄想崔胜文和陆凯会来救你。如果你真那么想，我劝你放弃，因为他们都不傻，他们知道这么短的时间中根本不可能找到我。报告，进来。报告。监接到显影电台讯号，已锁定位置，发报位置在城北市场。你确定？确定。马上通知陆凯，带人围捕。是。你的如意算盘打得不错呀。看似环环相扣、滴水不漏，但是你忽略了一个非常重要的环节。是什么？我崔锡正的态度。怎么？你是要拒绝配合是吗？看来你也不傻呀。崔锡正，我劝你想明白点，你应该知道，你拒绝配合将面临的是什么。不就是去死吗？77事变以后，日寇大举进攻我中华，到处烧杀抢掠，无恶不作。从那时起，我就做好了准备。一旦落入敌寇之手，被逼出任卖国之职，当汉奸做亡国奴，我党慨然赴死，绝不犹豫。今天你想拿我当筹码，去交换日本那个杀人狂魔，你办不到。陆科长，信号消失了。目标就在市场里头，分头搜，绝不放过任何可疑目标。
走。老师傅，什么事儿，警察同志？请问一下，你有没有看到有人在那个电话亭打电话？有一个，是个什么样的人？是个女的，挺高的个儿，长得挺漂亮。那她打完电话以后往哪儿去了？打完电话往那边下面走了。那谢谢您了。我认识你们陆科长。陆科长，买这么多菜哦，最近家里人心惶惶的，我都好几天没上街买菜了。今天多买点备着吧。你说这该死的偷，怎么能对老爷下毒手呢？老爷那么好的人，哎，陆科长。我们家老爷有消息了吗？他可是崔家的顶梁柱，不能出事儿啊！这件事儿我们正在处理，先回去吧。哎，好，崔希正，我可以让你死，但是你有没有想过，一旦你死了，你和你的家人将会失去你现在得到的所有东西，难道你不觉得遗憾吗？遗憾？麻雀啊，我死虽死有生，可是你呢？你早晚逃不脱中国人民正义的惩罚。你会像垃圾和腐肉那样，遭到人们的鄙视和唾弃。崔希正，你这个混蛋！崔希正，崔正，长官，不好了，公安来了！不可能，怎么会那么快？是属下亲眼所见，现在他们正在挨家挨户的搜查，马上就过来了。我们有车，他们追不上了。混蛋！所有人都知道那辆车，你想让我们死啊？那怎么办？尹队长到，带着你的人全力戒毒。是。我们分头车。是。前面方向有一车辆，在哪儿？这边。走。刘科长，就是这车。崔老婆，如果将来在战场上负了重伤，绝不能做俘虏，当用它慨然自尽，以维护我中国人的尊严。